风声鹤唳。东晋初年，前秦国王苻坚率领北方各民族组成的100万大军，在淝水的岸边布阵，准备大举渡河进攻东晋。当时东晋的谢玄奉命领兵应战。我们今天晚上就用突击的战术，涉水偷袭秦军，杀他们一个措手不及。当晋军冲入秦军的营地时，大多数秦兵都吓呆了，慌忙逃命。晋军趁着秦军乱作一团的时候，全军奋勇进攻。这时秦军已经军心涣散，纷纷脱下盔甲，漏夜逃亡。你听，晋军又追来了，好像是风吹物件的声音和鹤的鸣叫声罢了。不是追兵又杀到了，快逃命吧！是，快跑！快跑！苻坚的100万雄师就这样被谢玄的8000精兵打得溃不成军。苻坚想吞灭东晋的梦想也破灭了。